好意思坐这个铺的床。哪年去那个？15。没考山呢。浙江。浙江。对。我认为啊，就是咱们都是咱们这个中国人吧，咱们国籍都是中国，对吧？嗯，是呀。最起码爱国心，对吗？是的呀。哎。有一句话，那您的意思是我向我在网上在中国的媒体软件上面反映我对中国的酒店的不满是没有爱国心的意思吗？你听我说的，就是我说的，咱们你听的，就是咱们俩就是谈心了，你并没有，你现在没有违，你没违法啊。是啊，我没有违法也没有犯罪，就有警察来我房间，来我酒店房间找我聊天了。那咱们结果就是你落地了一个发帖的一个情况，从那个国外发到那个新浪微博，国外是我具体记不清了是哪个网站。刚才咱们谈到啊，有个爱国之心，什么叫爱国就是这些？爱国之心就是能够为自己维权，建设更好的法治社会。跟我说行吗？听从党中央的领导。团子传又传，你把那个气息调整以后，你再给我说行吗？先听我说。你当然不需要害怕，你当然气息完全平稳啊。和一个小姑娘刚刚大学毕业，晚上突然有公安局的人过来找我聊天。我们到来也许打扰你，但是我们必须要见面。为嘛要见面？因为你确实在这个一些网站上发了一些这个东西。明白吗？对吧？我们来，我们是了解了解，你有什么不满？